目前事实上我们并没有针对公司或是场所来做疫调，全聚的疫调，所以这个部分跟这个放宽口罩令的关系不大。有金控公司十一月申办尾牙，传出有一场三十多人确诊，指挥中心是否有掌握？原本预计年底将会逐渐放宽口罩令，现在还能如期放宽吗？目前事实上我们并没有针对公司或是场所来做疫调，全聚的疫调。那如果目前只要有公司的内部员工有任何确诊，那他大概是依照我们所谓的企业因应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的疫情的持续因应指引来进行。就是说如果他同一空间的这个的办公室的员工如果有人确诊的话，那应该要有一些应变的措施，比如说要针对这些同有共同活动范围的员工进行加强健康监测啊，或是进行筛检，加强筛检的部分啊，上班应该戴口罩啊，所以这个部分跟这个放宽口罩令的关系不大。请教一下，明天开始的 BA.5 就要开始开打，不晓得各县市它的预约情况如何，如果民众打气不佳，会不会有一些催打的政策？目前应该是很多的人都在等这个 BA.5 次世代疫苗进来，我相信大概第一周施打应该会不错了。那预计就是明天早上就是应该是明天中午以前会把第一批大概 40.7 万剂的这个BA.5 的次世代疫苗就是送到我们各地的卫生局。